这个帅哥一直被旁边的女人揩油，俩人对视一眼后，女人却变本加厉。ตื่นเต้นนะคะเพิ่งขึ้นเครื่องครั้งแรก外面都是地勤人员，也不知道他在跟谁打招呼。帅哥无奈地提出换座，เยี่ยมเลยค่ะใจดีมากเลยอ่ะ而这也引起了女人的注意。พ่อตาไทยแลนด์อ่ะชื่ออะไรนะชื่ออะไรนะก๊อฟใช่ไหมคะ帅哥听到脸色都变了，女人还在那得意洋洋。终于到了用餐时间，女人光吃自己的还不过瘾。ขอชิมนั้นหน่อยได้ไหมคะแลกกันไหม接着他开始拼命的喝红酒，好像要把这些年没喝的全补回来。不久他又开始耍起了酒疯。然后直接吐了麦克一身。飞机终于抵达了韩国，等小安被空姐叫醒，周围已经空无一人，而麦克这边也已经抵达了酒店。结果一转头，却发现小安也来到了这里。他拿着相机就要跟穿着韩服的迎宾小姐合影。等办好入住，小安的旅游模式正式开启。